Hello，我是江江，今天来改造这个创新 LCC 的。OK，护具24000，刹车7000块，引擎6700，哇，快五格嘞！射灯2000块。喷漆主色调有经典，它只有上面可以改而已。我好像都没有蓝色，这次就给它蓝色吧。变速箱8000，涡轮24000，轮胎款式不能改。客制化轮胎防弹25000，烧胎用蓝色，没了。这台车没什么特别的东西。试乘一下吧。哦，居然下雨了。那骑太快会打滑，不过在沙滩上面应该还好吧。还 OK，我觉得它还蛮稳的啦，虽然说它没有其他加强的东东。哦，我会弹起来。涡轮一下，那翘涡轮会一直按到喇叭，哎，好吵。单手骑车，啊，快掉下去了。好了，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啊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赞哦。下次再见，拜拜。